时间久了分歧越来越大，经常吵架，两个人都非常痛苦，我觉得没有必要再在一起了。你总说我不在乎你，而且总说我嫌你这儿嫌你那儿的，我感觉我做的挺好的，我真的不想跟你分手。你总觉得你对我很好，但是你为我做的那些事情已经严重影响到我的生活了，这样的话你还不如不做。我觉得每个人关心一个人的方式是不一样的，两个人在一起时间长了相互理解就好，你就不能再给我点时间吗？我觉得我已经没有耐心再和你磨合下去了，在一起也没有什么意义了，我们还是分手吧。让我们掌声有请这一对，掌声有请。男嘉宾小徐24岁，来自吉林，个体来有请小徐，有请。女嘉宾小刘27岁，同样来自吉林，宠物美容师，来有请，有请小刘啊。欢迎两位哈，你女朋友？对，我女朋友，大你3岁，大我3岁。是说平常她的妆都是你给化吗？对，我已经给她化4年了。真的假的？是的。你这上面个体，你的职业是化妆师吗？不是，我自己开了个棋牌室。哦，棋牌室。嗯、啊，你那会儿是想做化妆师的是吧？那会儿也他就是喜欢化妆，根本就不是想做什么化妆师。哦，就是喜欢。对。你就让她化了。那是我喜欢吗？你自己不新鲜的吗？我每次不都是乍开始的时候是你想给我化妆，又不是我主动找你给我化妆。我什么时候想给你化妆了？是不是你天天逼我给你化妆？你不是说我这儿化的不好，10点出门，你9点就让我给你化妆，我11点化不完，你就得12点走，对不对？那我化不完妆，我怎么出门啊？我不能化一半，我那半扔那儿啊？你是不是女的？我是不是女的？你不知道吗？你是女。你是女的，自己不会化吗？不光是化妆啊，成天说我嫌她矮，穿15厘米高跟鞋出去，崴过多少回了，你自己不知道吗？那你他说我啊，中老年的长相配个未成年的个头。我什么时候说你中老年的长相配个未成年的个头？不是说你总说我啊，这长得不好，那长得不好，个又矮了。为了跟你出门，我穿高跟鞋出去，还怎么的？我还说咋不崴死你呢？我什么时候说过那话呀？但是我上班的时候我也不这么穿呢。你上班不这么穿，你咋穿？我是做宠物美容的嘛。啊。然后我上班的时候就是都是穿平底鞋。你可别提你那宠物美容了，客人把那狗寄养在他那嘎子了。啊。你说你就搞店里吧，你往家整那玩意干啥呀？那不是我不在家吗？我要回娘家，我就放他家放2天，结果把狗给我整丢了。你问问他是怎么丢的？我是故意整丢的吗？你也不知道那狗是啥样吗？我2天没在家。你2天不在家，啊？我有自己的活吗？我也要干吗？啊、我2天不回家，你就2天不回家，那狗没饿死都是奇迹，倒怪不得丢了。你还说那狗饿死呢？拉的满屋都是，谁收拾啊？那屋那一进去都赶上农村的猪圈那味儿了、啊，能待人吗？啊、我不得开门亮风吗？我知道那狗它从门就能跑了吧？啊，我又不是那狗。那狗是长腿的，长腿的我都能跑、啊。它没长思想，你还没长思想吗？它没脑袋，你还没有脑子吗？那狗都上桌子上剩那点东西，不都让那狗给扒打了吗？那锅碗瓢盆啥的呀？你要是喂它点吃的，你以为那狗模仿小老鼠上灯台呢？我不是给他故意整丢的，那整丢了就赔他钱吧，钱不也赔了吗？能咋了呀？那我一个月挣多少钱呢？我赔人家2000多块钱，给我办了。你别说那没用的，你赔没赔钱？赔没赔钱？赔了，人家不心疼。赔了你还说那些干啥呀？都说那啥，都说我工作，我工作再怎么不好，我也没有夜夜不回家的时候。你现在呢？我天天不回家了。你回家吗？我回家，你知道吗？你睡在那家呼呼打呼了，哈喇子淌那么长。天天回去的时候都是后半夜了，有的时候还喝了点酒回去。我愿意喝酒吗？嗯，我是做棋牌室的。嗯，天天有人给我那块玩，喝完酒回去，完了我给人家喝完了酒回去，躺我家狗，躺我家那个狗窝那嘎达跟狗睡。那我不是喝多了吗？你睡的搁那嘎呼呼的，踹都踹不醒，我咋睡？那狗窝比床上都暖和。这么一听啊，你们俩生活的其实还挺有情趣的，是吧？就生活里也不会真急，对吧？我看他说你还挺高兴的。他刚开始的时候还是挺能陪着我的啊，现在就是没有时间陪我，就是以前吧，回家的时候总是、总嘘寒问暖的，现在谁没时间陪你呀、啊？我天天不得有我的班吗？要不要说话了？嘴碎了。
就是回家的时候基本上看不着的人、啊、回去我不得干活吗？我不干活哪来的钱呢？吃啥喝啥吃空气呀、啊、你说吧。他以前就你们刚认识的时候他嘴就这么快吗？这么利索？不的，刚开始不这样。后来怎么就变成这样？跟谁学的呢？后来是因为他上班的时候啊，在那个就是棋牌室里嘛，他有那些就是那种那个角色扮演，然后就是练就越来越死，越来越狠。棋牌室怎么还有？就我为了我那棋牌室天天都有竞争嘛，我那跟前基本上都是棋牌室啊，天天都竞争嘛。我为了让我自己的店有点特色招客人嘛，我就演这个演那个的。穿他们的衣服，然后模仿他们，就来模仿小沈阳穿人衣服，天天走道蹦跶的。哎，你模仿一个给我们看。回家还蹦着呢。模仿一个吧。不想模仿小沈阳。啊，那你模仿个其他人。模仿个宋小宝吧。啊，就模仿那个雨露均沾那段。雨露均沾那段。雨露均沾。哎，对对对对，来啊！自打我进宫以来呀，就不得皇上恩宠，我就劝皇上啊。一定要雨露均沾。哎呀，你们这个台上看着笑，其实你细想一下也挺心酸的。当然了，我一个开棋牌室的，他为了揽生意他得这么学，你看是吧。你心里委屈哈。啊，问问你，你们相处也五年了，为什么不结婚呢？因为两个人一直都没有什么积蓄嘛。啊，因为我们两个家里都是农村的啊，也不想给家里太大的压力啊。因为我们还不到30嘛，还不到而立之年啊，我们想再奋斗两年啊。别奋斗了，什么都有了，你们俩感情没了。3年前打算奋斗两年，两年之后带别人回家了。有一次我看他手机的时候，一个女孩给他发信息，我问他是谁，他说是那个他同事，说那个棋牌室的同事，完了我就没在意。然后我看晚上又给他发了，我看给他发的晚安，我睡了。那个他给人回一个啊，睡吧，我也睡了，晚安。然后多正常啊，就发个晚安。发晚安正常，你给人挑衣服也挑睡衣，还不是挑衣服？我给谁挑睡衣了？你买睡衣的时候，你叫我给你挑过吗？你有时间陪我吗？最近这2年，你还有时间再陪我吗？天天忙着这个，忙着那个，然后。没有时间陪我，发个微信很长时间再回我，人家女孩给发个微信，急忙拿着手机就回过去了。我那不是问那睡衣，这个睡衣好看还是那个睡衣？你说我穿哪个好看？然后他给人一顿说，但他说了半天也不让我看的是啥。等我看的时候，聊天记录都删了。不是，这不是最可气的，最可气的是他居然带那个女孩回家了。啊，我们是聚餐，然后都喝了点酒嘛。啊，然后他本来就在我那个棋牌室工作。然后都喝多了，他晚上说没地方住，我说那跟我去吧，然后就到我们家了，很正常嘛。我就连你在吗？我不在。啊，那你怎么知道的？他还是带着回的老家，回去跟他走，就是发小，就是属于同学发小，一起去玩去了，回去两天，去办事关。那我没带你回去，关了两天，我不也带你回过家吗？那你为啥每次走之前都找个借口跟我吵一架不回家呀？我什么时候跟你吵了？每次都是吵完架了就不回家，然后就是下楼电话就不接了，半夜的时候给打电话，啊，我睡觉了，那个我不忙吗？我不忙吗？那你跟我说你在棋牌室的时候你在哪儿？你是跟那女孩在家吧？我不怕你多心吗？你不说我就不知道了吗？你等于是带着你那个同事回了老家，回了两天是吗？对。行，那个小伙子明确回答几个问题好不好？好。心里还有他吗？有。还想娶他吗？想。能马上娶他吗？能。能啊。你回答的好牵强。你想娶我吗？还是想娶他呀？你考虑好了吗？要娶谁？娶你。都到这个程度了，就是你们在生活里你都在你的心里已经发展到这个程度，就是说你需要跟那个女孩做比较了。有一次我让他把那女孩删了，他说删了、啊、然后我就在通讯记录里嘛又看见了，然后我就备注上都有电话的，我就打过去了，我问那个女孩，我说你是谁？然后那个女孩说啊，我是谁就不用管了。那个我说那你，我说跟他叙过宴，我说你俩是什么关系？我俩什么关系你可以问他去，这个事儿你别问我，我也不可能跟你说，咱俩也见不着面。完了那个我问他，他也不说，就说是朋友。然后
说删了，然后我又找着了，他也不给我解释，一直就是，啊，那个你老抓着这不放，怎么怎么地的。问题是我们两个现在已经不联系了，不联系了什么概念，什么意义，你明白不？咱俩吵架有多久了？你俩联不联系我知道吗？你会告诉我吗？以前就说不联系，这二年你断过联系吗？现在已经基本上不说话了。还在你那儿工作吗？不在了，就因为这个女孩，我已经不打算干这个棋牌室了。那为什么你跟她就是个普通的这个同事关系？我怕她多心嘛，因为就是普通的同事关系，我就怕她多心，所以这个棋牌室我已经不打算干了。那个女孩为什么对于这个棋牌室这么重要呢？是你们要搭档演节目吗，还是什么呀？对，我扮演的那些嘛，我们两个都是一起穿一样的衣服啊，然后给顾客端茶倒水什么的，给人家送餐呢。啊，等于演出搭档。啊，女生这坎儿有点过不去是吧？对。啊，闹矛盾有多久了？有快近一年，就因为这女生吵了好几次架了。啊。说了两次分手了。就为这个女生啊？对。谁提出分手了？我。她什么意见呢？她不想分。你喜欢这老妹儿什么呀？爱她？你爱她什么？关心我，平时我跟他怎么吵怎么闹，从来不真正的去跟我生气，就是包容你呗。啊，那你喜欢这小子什么呀？我喜欢他，就是我俩什么都没有的时候，然后一起打拼到现在，他乍开始对我是无微不至的关怀，就是每天回去就甚至连脚都给我洗。哦，就是现在完全找不到，日子变好了，对，情感变淡了，对，你觉得这个人变了是吧？对，至少对你变了，对不对？就是他的更多的耐心，我不知道他是给了谁。嗯，这个我这么问啊，姑娘，我假设啊，我只是假设，就假设这小子曾经这个心不在你这儿，人也不在你这儿，但是这事儿过去了，后来他发现还是你好，那不过是一场荒唐，你能原谅他吗？自行车被别人骑一圈送回来了呗，我不要了，啊、不要了哈。好，姑娘的态度已经有了。啊，你听明白了？好了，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啊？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红红兄，这是一个大悲剧啊！对，喜中带泪的。刚才确实让我们很乐，你嘴皮子也很溜，但有一点我们也看明白了，演戏演着演着好像有点演真了。你能坦荡的说你和那个女的有没有关系？没关系，真的没发生过男女朋友那种？真的没有。但是你能理解他的心情吗？能。因为任何一个女性，她在感情问题上绝对是自私的。你也扪心自问一下，像你这样开棋牌室的，又喜欢演又这么能说，对很多女性是有吸引力的，你能做到常在河边走就是不湿鞋吗？我们都是男人，我们有时候确实是自己如果一旦把握不住的话，在感情问题上有时候真经不起诱惑。所以这一点你女朋友说的没错，她对你也是一种提醒。另外我问一下你女朋友，她这么会说，你们平时这么交流吗？对，我们平时就这种，平时交流就很少吧。也就是刚才你说的两年当中几乎你们两个人没什么交流。他当然说自己很忙，对，这就是一个问题的所在。不管是婚前的恋情还是婚后的感情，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纽带，就是相互之间经常交流。你们男朋友外面这么能说会道，到了家里以后你感觉话在外面全部说完了，家里就没话说了，而且这个时候他内心的反差是很大的，他知道你很会说，到了我面前你就没话说。所以你们两个人的关键问题是还是需要经常性的交流，就像你外面和人家这么交流，大家这么开心，如果你以在外面这样的一种交流方式让大家这么开心，今天我们现场感觉很开心，现在感觉到很沉重了。如果你以这样的方式和女朋友在家里经常这样交流的话，她会很开心，会更加的爱你，好吧？好，谢谢包文兄。徐总，的确前半段听得很开心，
但为什么不能笑到最后呢？就像很多的情侣只能共苦不能同甘啊，为什么呀？无外乎就是你可能事业做得有点风生水起了吧，有一点点，至少有一个自己的买卖了吗？也有自己的员工了，开始得意忘形了吧？难道说你所谓的这些学呀、逗人笑啊，真是工作而已吗？不是，你的本性其实就想得到别人的关注，而家里呢沟通少了，没有人关注你了，因为你们太熟悉了，所以得到陌生人的关注，得到异性的青睐，所以那个女同事出现了。你没有把持好自己，你没有做到在四五年前你对她的所有的那些誓言，一定是没有，否则不可能说就因为这个女同事你要关了棋牌室，不可能女朋友给那边打电话，那边说你去问你的男朋友，好像什么都没说，其实呢又好像证明了一切。现在后悔来得及来不及，还有没有用，还可不可能挽回，我们旁人说了不算，都是他。你要真想挽回的话，真是拿出你的行动来，不是这么一句话说我不想离开你，我后悔了，对不起，没那么便宜的事儿。女孩，我问你，如果他就做了那一切，就是你的想象的那样，你还能原谅他？你能保证说今后你们在一起的日子里，你不会再提起那件事吗？你不会变本加厉的去看他的手机，限制他的自由，这些你都会做吗？我保证不了。保证不了，我建议你就快刀斩乱麻，否则以后还是麻烦，以后可能你们还会发生类似的矛盾，有可能以后他真是没有问题，但都在于你的猜疑，因为你们之间最重要的信任没有。对，男孩知道了吗？这是一个教训，即使这个女孩不原谅你，拜托你在下一段恋情当中也要把持好自己。就这样。好，谢谢，谢谢曲总。胡老师，任何一个喜剧演员其实都有一颗酸楚的内心，当他在台上表演的时候，我们台下的人笑得前仰后合，也许这个喜剧演员内心正在滴血，这才是一个喜剧演员真正应有的状态。我们说幽默是一种肤浅的深刻，它看似肤浅，但其实蕴含着生活当中的酸楚和道理，但是幽默只可以成为一种节目的体现方式，或者是偶尔为之的一种谈吐，却不能成为生活的全部。如果幽默成为生活的全部，那么幽默就只剩下肤浅和轻浮，把日子过成了一个笑话。就像男生已经把今天当成了一次表演，他已经分不清楚生活和表演之间的界限。所以我们说，好的演员，生活是生活，戏是戏，只有差劲的演员把生活过成了戏，戏当成了生活。所以我说他的幽默已经变成了轻浮和肤浅。比如说你偶尔为之的一句玩笑话，开开他的玩笑，说他又老又丑也就算了，你从头至尾说他矮，说他丑，说他难看，说他流哈喇子，一次又一次的说，这就不是幽默了，这就是一种肤浅，既嘲弄了别人，也拉低了自己。你这么说他，你脸上有光吗？这个跟你共同度过了这么长时间的女人，你把一个女人随便就可以带回家，你以为你跟那个女人还依然像在棋牌室一样，像同事一样在合作表演吗？不是，在戏里面你们是拍档，在生活当中他是他，你是你，你是一个有女朋友的男人，你怎么可以把她带回家？你早就忘记了你内心的那份酸楚。当主持人说这句话的时候，你别看我们都在笑，其实听起来挺心酸的。一个孩子开棋牌室，为了取悦于客人，把自己拉低，去表演一些所谓的 cosplay， 连主持人都感受到一种酸楚，但你早就忘记了自己奋斗时候的酸楚，所以你只剩下轻浮，所以你容易忘本，你早就忘记了什么是戏，什么是生活。你在这个舞台上嘲笑你的爱人，
模糊那些你自己的实际问题，下面一笑你就得寸进尺。你以为我们笑的是什么？我们第一声笑是觉得你说话真幽默，第二声笑是笑你这个男人太笨，把生活过成了一个笑话，第三次笑就成了一种凄凉。鲁迅说，世间的喜剧是把没有价值的东西拼凑给大家看，博得大家一乐。你现在做的就是这个，把一些没有价值的东西在台上堆起。但鲁迅也说了，悲剧是什么？悲剧是把有价值的东西撕破了给人看。你今天就把你们之间有价值的五年的情感撕破了给我们看。所以说，男生，你真以为你在生活当中就是个笑料吗？你别忘记了，你是个男人，你是一个有女朋友的男人。当在客人面前取悦于他们的时候，因为是节目，就无非考虑什么自尊不自尊，你只是扮演某个角色。但是在生活当中，你没有自尊吗？你应该有自己的自尊，别让我们觉得你就是一个轻浮肤浅喜欢讨好别人的人，行吗？行。今天无论是分手还是在一起，都希望你认真对待。如果在接下来的黄金60秒的过程当中，你再嬉皮笑脸的话，你就没得救了。就这样。亲爱的，在一起5年了，我们一步一步的走过来真的很不容易。我真的错了，5年了，我真的不想说放弃就放弃。我知道这个世界最善变的就是一个人的内心。你能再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把自己变得更好吗？我只要一点时间就可以了。我没有勇气，我不知道我以后能不能把这些事情忘了，我怕我做不到。看着你这样，我挺心疼的。在一起那么久了，我不想看见你难过的时候，所以我怕我心疼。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想鼓掌就鼓嘛。所以你会发现，其实留白也是一种力量，对吧？这个艺术跟生活是一样的，就生活里面我们有时候也需要停下来，别太快了，这就是生活的留白。艺术的留白就是我不说嘛，你们自己说好了。我希望刚才那一刻是你们自己真实的留白的反应啊！我希望刚才那段表白是发自你内心的，我希望刚才那个大的停顿和控场能够把你们喧闹了一两年的生活变得稍微安静一点。下面60秒也许是你们最后的机会，也许是一段新情感历程的开启，好好把握它们，一起进入黄金60秒。可能这是我最后跟你说1分钟之内的话了，再给我一次机会，我求你了，就最后一次，行不行？我胆小，我不敢再去尝试。对不起。我求你了。我不敢保证我会像当初最开始一样，但是我敢保证以后的路我会走好我的每一步。我希望你下一次在恋爱的时候别再做这些事情，这是最伤女孩心的事情，我容忍不了背叛。我求你了，就一次。
我求你了，就一次。好，时间到，谢谢两位，请回啊。我看到这个女生表现的时候，我在想，其实在爱宝站在这个角度的很多女生哈，应该学习她的一些东西，就是我是有底线的，我的分寸和尺寸是什么，哪怕最后我的选择可能是再回来或者怎么样，但是我至少要表明我自己的底线是什么。你会发现在爱情当中，活得有自己，活得有尊严，赢取的恰恰是最真实的那份情感。好了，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关注我们的节目，请大家关注新浪娱乐、腾讯娱乐、搜狐娱乐、网易娱乐、凤凰娱乐，欢迎大家登录优酷、土豆、腾讯视频、搜狐视频、乐视网、 PPTV、 距离、爱奇艺收看节目的完整视频。现在请您拿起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下载万事达手机客户端，进入到天津卫视的直播聊天室，边看边聊，直播过后也可以通过天津 FTV 网络电视或者万事达手机客户端继续观看本期的节目内容。当你哄堂大笑过之后，你仔细体味笑中泪水的时候，你会觉得生活没有你想象的那么轻松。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呢？请开门。